师，大家午安。感谢各位听众在这个美丽的午后参与我们星系引擎的音乐会。今天他们将用管乐以浪漫丰富的管乐声演奏一首首经典的电影配乐，希望在这个电影配乐里头能够勾起大家一幕幕青春年少的回忆。首先我们就要来欣赏由陈顺发团长带领日耳曼之声亲子管乐团以及绿山三十家管乐团共同演出的第一首乐曲 Majestia 庄严，掌声欢迎陈顺发团长。
庄严的曲目，为今天的音乐会拉开序幕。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在总统府的对面有一个很有名的学校，制服是穿着绿色的，是很多女孩子，应该是说全北区的女孩子梦想的第一志愿，那就是北女啊。对，所以呢，这个绿衫三十家，他们就是穿着代表北一女的校服小绿绿，他们一个最大的一个荣耀。想当年三十家家家的时候，于老师我也有进去过报道过，新生报道，但是后来落跑，没有机会跟他们一样在这样子一个顶尖的校园里面一起学音乐，一起享受青春。但是更难的是，更难得的是，这些绿衫三十家的管乐团的大姐们，他们在台上，他们一起走过青春，但是在三十年后，他们又可以相聚在这里为大家演奏音乐。接下来他们要演奏一首1960年代的曲子，是电影《好友骑脚龙》的主题配乐，是由大作曲家指挥家伯恩斯坦的作品。那我都说他们应该是绿衫玉娇龙。在这里呢，要帮雅青老师说他一个感动，他准备了好大一叠资料给我。他说他很喜欢绿衫三十家他们在简介里的一段话：以音乐我们寻梦漫步，回到青春的故土。昨日我们年轻，是因为我们年龄小；今日我们年轻，是因为心态；明日我们年轻，那是因为快乐。如果一辈子都年轻，那是因为健康。所以呢，他们要用他们的健康、快乐、年轻的心情，为大家带来这首《好友骑脚龙》。也希望就像电影中我们回忆的一样，这七个英勇的战士在西部为了保护他们的小镇，打败了所有的强盗。我们也希望这样子的一个祝福能够带给大家最美好的记忆。现在就让我们用最热烈的掌声欢迎绿衫三十家跟日耳曼亲子乐团带来的《好友骑脚龙》，掌声欢迎。Thank you.
迎亲，是不是让我们再次用热烈的掌声，谢谢他们带来这样子的充满激动的孩子的乐曲。在台上还有的是日耳曼亲子管乐团，大家可能看到在这个台上年纪最小的可能只有国小五年级，年纪最大的应该是有人说不要戴着口罩，不要大声说阿妈，你怎么在台上？亲子管乐团顾名思义是可以让大人跟着我们的小孩一起参与演出。我在学校里最常听到的是，啊，为什么还不去练琴呢？你妈我已经等很久，我花了这么多钱，你都不好好练琴。但是在亲子管乐团里头，我常常听到的是，快来帮老妈一下，拜托。其实有很多家长都告诉我，他让孩子学管乐是因为要圆自己的一个梦，但是在台上亲子管乐团的成员，他们多么有勇气，他们圆了自己的梦，而且呀，可能接下来马上就会有祖孙三代一起同台的了。所以这样子的一个亲子管乐团，他们共享的音乐，也在学习的过程里头，家长会体验，原来我的孩子好棒。那一个家庭里头有音乐，他们就会共享、共融，一起成长。接下来他们要为大家带来的乐曲是日本卡通音乐《千本一》。我们刚才欣赏了欧美的音乐，现在带着大家进到日本的卡通世界里。让我们再次用热烈的掌声欢迎指挥陈顺发老师，日耳曼亲子管乐团
豪迈，也欣赏了活泼的。接着要为我们演出的是欣赏室内管乐团。欣赏室内管乐团是北区优秀的管乐团之一，他们除了参与非常多北区优秀的优质艺文活动，也曾经荣获新北市的杰出优良团队，更是把推广音乐教育当成他们的职责。啊，经营一个大家庭是很不容易的，尤其在这两年疫情肆虐的这个时候，但是他们都愿意摆上自己在这里参加我们的乐团。我们常常想，这是一个大家庭，这里的师长雅青老师、诗颖老师、教授顺发老师，还有许许多多的老师带着一起在做音乐、在耕耘这样子的一个田地。他们希望孩子能够在做中学，拥有一份技能，拥有一份艺术的感动。当然，这个慢工出细活的时间是一定要有的。在台上有些孩子，我们是看着从小长大的，甚至有超过10年、超过20年的，这样子的情谊绑住了大家，一起创作这样子美好的音乐。接下来，欣赏室内管乐团要跟我们最棒的传承一代一代的孩子，从教授到吴老师，到高中生，到小学生，组成一个法国号的四重奏。要为大家演奏的这首乐曲是选自德国作曲家许布勒的法国号四重奏。我们就要知道这个年龄差非常非常的大，从教授60几岁到60几年前他可能开始演出开始学习的年纪，最小的应凡只有今年要升5年级。那为大家一一介绍他们学习音乐的历程，各自相差的非常非常的多。在这个四重奏的难度里面，这个谱还是教授从德国特别特别请朋友带回来的谱。在台湾是不是首演不知道，但是呢，这是一个非常精彩的演出。教授当年在德国的时候，这个录音是非常经典。今天也要为大家带来这首经典的曲目，那就由教授、吴老师，还有我们的苏应凡小朋友，还有我们的佳秀美女和我们的帅哥艺兴带来这样子一个尝试。在这个传承里头，我们看到教育，看到音乐，看到热忱，更看到艺术。现在请大家就用我们的双手，用最热烈的掌声来欢迎他们。
Thank you.
其实是无数次反刍，在延伸扩展，扩展我们感动的历程。前几天跟女儿在看现在的音乐节目，有很多中国的、台湾的一些音乐比赛，发现他们在唱的时候，常常融入了一些老电影的音乐，有的时候就突然出现一个很耳熟能详的片段，就勾起了你的很多的连结。其实当音乐家把他的感动写成曲谱的时候，就像写了一封信，借由这些豆芽菜，我还原了他的心情。但是在还原的过程里，又是一个全新的创作。这样子一个反反复复的反刍的历程，就成就了艺术。这些老电影的音乐也是这样。接下来欣赏室内管乐团要为大家带来的是《海上钢琴师》，这是一个意大利电影。我们知道，在欧洲，意大利、德国、维也纳、法国，他们都是一些音乐的起源，尤其是意大利。讲到意大利，我们就想到他的声乐，想到他的钢琴，想到他文艺复兴许许多多的艺术作品。所以接下来他们要用《海上的钢琴师》，把我们曾经感动的这些音乐词句再次的拓展，再次带给大家无限美好的想象。我跟我的女儿说，这些电影我听过，这些诗词我读过，这个感动其实是加在这里无限无限无限的延伸跟想象。现在我们除了听台上的这些观众带给我们重温想象，当然这些年轻的小孩，刚才我说错了，最小的只有9岁，4年级。当我们牵着我们的孩子手一起来经历这些的时候，这个今天的感动就会成为他明天的回忆，成为他明天想象拓展的来源。让我们用最热烈的掌声欢迎指挥约翰教授为大家指挥这首《海上的钢琴师》，希望这个电影的感动持续到永永远远。掌声欢迎他们。Thank you.
线奖，是全国艺术教育的最高殊荣。2021年，新庄国中是唯一新北市获得此奖项的国中。虽然新庄国中不是艺才班的艺术学校，但是在李秋明校长、吴崇荣主任还有刘丽萍会长的领导之下，他们是一个经营音乐团队不遗余力的学校。去年4月，新北第一个国中荣登国家音乐厅的表演学校就是新庄国中。今年在全国音乐比赛中，他们的管乐团、管弦乐团、铜管五重奏都是全国赛的特优。我们是不是把掌声谢谢这些优秀的新庄国中同学们。另外，管弦重奏团也荣获新北市赛特优第一名，木管五重奏全国赛优等，以及弦乐团、笛笛团、鼓艺团都是新北市以及全国音乐比赛的常胜军，或者是各项的舞蹈比赛、体育比赛，是一个蓬勃发展的学校。台上这些孩子，他们因为受到疫情的影响，其实他们到7月底才算是正式成军，开始准备这场音乐会。十几天，今天的八月底了，十几天他们就要展现他们练习的成果，但是可别小看他们，他们可是有备而来的。第一首 Piano 就是顶尖跟高通的意思，代表新庄国中追求演奏卓越品质，追求更精致的音乐演奏表现。他们即将也是现在就要展现他们成为一个优秀拔尖、不断突破自我、屡创高峰的团队。现在就让我们用最热烈的掌声欢迎指挥陈顺芳老师跟优秀的新庄国中管乐团。Thank you.
庄国中管乐团真的超棒。新庄国中除了社团蓬勃发展之外，他们也非常注重孩子们的课业。今年高中入学考试，考上第一志愿的就有二十几人，考进前三志愿有四十几人，考上公立高中职的就有441人，这真的是卓越的成绩。目前新庄国中管乐团练习的时间是利用周二、周四的放学时间，一个礼拜只有这两个时间是练习的。虽然练习时间很短，但是演奏的水准还有成绩都是有目共睹的。管乐团每年至少规划一次的出国巡演或者是国内的交流，让管乐团的小朋友可以走出新北，衔接国际，让学生除了功课以外更有一个技能，有一个兴趣，可以丰富他们的生活，为人生留下更多美好的回忆。其实从疫情爆发到现在两年多，大家都闷在家里很辛苦，要经营管乐团跟经营这么多的社团就是学校更大的难题。因为孩子们要克服这个疫情，必须要走出来维护健康，学校就肩负着很大的责任去做清消，去保护孩子们。所以在这样子的一个状况下，我们真的是要把最热烈的掌声给我们辛苦的校长主任。真的再次感谢大家可以坐在这里跟着我们的孩子欣赏他们演出的成果。接下来他们要为大家带来的是《风姿花传》，这是日本能剧的理论书的一个代表作，其实是一个富有美学跟哲学意境的作品。可以说它富有哲理，它用四个元素，包括风，包括花朵，包括眼睛，包括人，这四个元素展现了他的美学。他说，因为有风，所以花朵会飘，因为花朵的形状，各种不同花朵的形状，让我们看不见的风透过我们的眼睛看见了它的姿态。但是如果没有了人，风还是风，花还是花，很美的一首曲子。就让我们一起用最热烈的掌声欢迎新庄国中管乐团指挥陈春发老师带来这首《风姿花传》。Thank you.
这一场音乐会，他们一共准备了快要200张的工作证，才能进到文化中心的舞台上面跟后台。这么多的人在台上演出，真的是阵容庞大。雅琴老师在他的
里面写了这么一段话，他说泰戈尔说把自己活成一道光，因为你不知道谁会借着你的光走出黑暗，请相信自己的力量，因为你不知道谁会因为相信你开始相信了自己。谢谢台下所有来到这里的欣赏的各位亲朋好友，尤其是刚才支持着新庄国中管乐团的家长，还有这么多的同学，因为你们支持，我们都成为彼此的光。接下来我们要继续欣赏室内管乐团带来一系列的演出。首先他们要为大家带来的是阿依达，这是意大利作曲家威尔第最重要的歌剧经典的作品。在曲子里充满了异国的风情，还有优美的旋律。在歌剧最著名的第二幕阿依达进行曲中，威尔第用了小号这个乐器，威武高亢有力的音色来诠释凯旋而归的士兵们。他们通常在歌剧院演出这首曲子到这边的时候，指挥会安排小号在舞台或是观众席的两侧来吹，但是因为今天疫情的关系，我们就让他们在台上为大家演出。这样子的音乐欣赏效果是我们所谓的舞台音乐演奏的方式。等会我们的演出当中有谁会是我们欣赏管乐团象征胜利英勇的小号手呢？他们会站在哪里呢？我们继续看下去。现在就让我们用热烈的掌声欢迎由约恒教授指挥欣赏室内管乐团演奏的阿依达，掌声欢迎他们。Thank you.
上面跟主持人并排坐上，我有一点点担心。
小插曲，小插曲。接下来要为大家带来的作品是《歌剧魅影》。大概在快要30年前，我们刚结婚的时候，跑去美国看《歌剧魅影》。去之前，前两个月就订了票，只能坐倒数第四排，因为那个剧院就是专门为《歌剧魅影》设计的剧院。但是今天，我们借由欣赏室内管乐团，借由指挥教授的指挥，我们可以把美国百老汇歌剧搬到这里。现在就让我们用最热烈的掌声，欢迎教授带领欣赏室内管乐团带来的《歌剧魅影》。
说情人却是老的好，曾经沧海桑田分不了。看到他们在台上演奏，从世界各地传唱已久的歌，有老歌，有诗歌，有经典的老电影，有古典音乐，这些感动都交汇着你我曾经的青春，曾经的足迹，成就明日共同的回忆。这些回忆是我们的，但是今天之后也会是孩子们的。为大家带来最后一首乐曲，这是美国作曲家及电影配乐家 John Williams 在他长达61年的职业生涯中创作了许多电影史上最为世人熟悉的电影音乐。今天音乐会的最后，我们将演奏集结了 John Williams、 E.T. 星际大战、大白鲨、奥林匹克运动会等等著名的电影配乐组曲，希望透过这些音乐让大家像跑马灯一样，真的是把这个 心情跟我们音乐会连接在一起。在这些经典的名曲中，让我们回味在幸福的过去，也珍惜现在，珍惜过往，珍惜每一个我们可以享有音乐的时间，迎向未来。让我们用最热烈的掌声再次欢迎约翰教授带领欣赏室内管乐团带来这首 John Williams 的电影名曲，掌声欢迎他们。Thank you.
联合了光复国小还有北一女的乐仪队，会在板桥多功能集会堂继续为大家演出。在明年的1月6号也安排了在国家音乐厅的动物狂欢节，如果各位听众意犹未尽的话，到时候一定要支持我们哦。再次用热烈的掌声送给票。